放你进去陪国庆玩，不行不行。婷仔还没看。今天一个熊猫能看个15分钟左右。国庆不热吗？它有空调啊，它热啥呀？是谁来了？这么凉快？对啊。出外场那温差好大，其实还好，因为他出去之前他会在门口那边缓一缓，然后再出去，他不会说马上就往外边窜。反正25度左右吧，就晚上开稍微冷一点，22到25。换班了吗？差不多。谈判中。太可爱了。国庆说我听到了，但是我不想。他说我知道，但是我不想。手上没吃，他喂不到吃的，在玻璃外边。玻璃外边喂不到，国庆现在这个位置也喂不到。我收过国庆吗？收过呀，挺难收的，说真的。我的天，那天大文直播，我帮他收猫，哇，真的非常的厉害。我叫了很久，叫了半个小时把他唤醒。然后到了我们的通道口，然后再叫了半个小时，回去里面等待这个更换，就是等待那个青青回来，然后再把果静换出去那个时间，又叫了10分钟再出去。不一般，我跟你说，真的，小脾气不一般。为什么准备改名啊？因为现在开了很多专号，一些熊猫的专号，所以这边变成了所有熊猫都会有的一个账号，所以就改了。如果不肯出餐厅怎么办？那就等。那就等啊，不愿意就等嘛。我们有的是时间和耐心。没有每个熊猫都有号，反正就是要改。魅珠他们都有专号，魅珠和三胞胎都有专号了，所以就把名字改了。有没有试过下班不出餐厅的？还有直接在餐厅里过夜的呢，很正常，挺正常。赶啥呢？就赶大文呢。大文在那儿叫他出门。魅珠有账号啊，有账号，其他账号现在还不直播，只有我们这直播。三胞胎专号在某书那里，我们抖音暂时没有三胞胎专号，因为那个名字被我们占了。所以后面会改，后面他们再开新的账号。抖音是每个猫一个号，暂时还没有。萌帅酷的日常是
酒店那边的账号，酒店的账号，国庆骂人吗？骂。呀，起床吗？起床出门。开星号还是我们管吗？不是，我们只负责这一个账号，其他都是集团的同事去负责。我们最多提供一些这个视频素材。大文走了，可能听到他发脾气，然后就走了。改名字直播呀，我们这直播，我们账号正常直播。哎呦，好圆呀，庆庆好圆呀。我妈也关灯了。国庆不想出门呀。国庆不想出门。他等会儿是先回去内设，然后再出去的，所以他其实还好了。翻我白眼，坏蛋翻我白眼。这个小朋友专门跑过来翻我白眼，又不是我叫他起床的，真是的。走了。他不能直接从餐厅出外场吗？因为这样子的话时间会很长，就是有时候他们不愿意起床，然后外场就会空很久。所以现在我们是等里面的先回家，然后外面的再回家，就是间隔时间不会太长。走了。